哟，这不小诺吗？这么冷的天，要不然我老公捎你一段。不用了，还在为了白天我抢你方案的事情生气呢。这个社会就是这样，有的时候啊，人得学会低头。你要是个有钱的老公，你算个锤子！怎么了这是？刚刚那谁啊？来，摸摸手。别人家老公离家30-40公里，每天都能准时来接他，你离我这就10分钟路程，还让我天天等你。哎呀，我这不是路上堵车吗？堵车就不能早点出发吗？怎么了这是啊？上班不开心啊？你还是跟老公说了的。我跟你说有什么用啊？你能解决吗？不是，你说出来最起码心里舒服啊，这万一我能帮上忙呢？人家老公是老板朋友，你呢连公司保安都不认识一个吧？我不就是想帮你出出主意吗？你这么说过分了吧？是啊，我过分了，我就是过分相信你才会跟你裸婚，我就是过分自信才把生活过得一团糟，我就是过分执迷不悟，我看旁边柴米油盐发愁，我就是过分错了。如果你觉得现在的生活不是你想要的，你感觉到难受，感觉到委屈，感觉到不甘心，那你就别工作了呗。不上班哪上买房啊？你就不用操心那些了。哎，我最近又多找了两份工作，就是累点，下班晚点，所以最近才老是堵车。你平时都已经够辛苦了，再停两份工作，你身体还要不要了？没事啊，我一个大男人哪有那么矫情？老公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刚才没把那句话说出口。哎，那个，你不是一直嚷嚷着吃火锅吗？今天咱就去，走走。算了吧，家里的剩菜剩饭还没吃完吗？这剩菜剩饭回去热热我来吃，总之不能浪费。但是这个火锅，今个咱必须得吃，走。哎，老公，你说你当初的梦想是啥？梦想啊，都被生活打磨得模糊不清了。但我肯定的是，绝不是一套房。